各位朋友吼，咱遮是迄个基金会啊，伊办即个沙龙，台语沙龙已经第8摆啊吼。啊，今日我看可能人会来较少，好加在来几济哦，真欢迎大家来。啊，咱今日真荣幸哦，请到即个师大教授即个柯慧茹教授吼，啊个即个夏多多，你个名本名咩？夏来，我就感觉这中岛中埔大中岛岛较有名，讲伊夏多多啊，这夏伊个名，所以可能较侪人知啊，真欢迎这个教授啊，甲这主持人来今做这节目啊，今日咱个9点就煞起，其他8点就估计咱这教授有大厦要先离开吼，所以咱8点半无休困，8点半无休困，吼，咱即摆开始，咱就这个主持。安尼，我先介绍我家己一点嘛，因为我以前就是进前就是讲有主持一个台语的迄个，嘛是有一届演讲啦。啊，迄个时阵就有就是迄个主讲人就是叫做吴丢雄嘛吼。啊因为伊是咧写台语小说，啊，阮个时阵才开始讲，啊无咱来组一个读册会，啊，迄个时阵我即摆甲叫做念册会。哦，就是安尼，我才甲台语文的算较有关系。我进前是家己咧学台语安尼。这柯老师呢，柯老师啊，歹势，我台语嘛无讲特别标准。因为我就是因为这个念册会才捌因这济嘛吼，这济。其实我今日头一摆看到迄个本人，我拄仔才发现讲，原来师大是台语文学系哦，毋是台语文，毋是台湾，一般是台湾文学系。啊，当有3间学校，即摆有3间学校是台湾语文学系。啊，查迄对咧查讲，足侪学校迄个台湾文学系呢，伊其实是咧教华语尔。足侪学校拢其实是安尼，因为伊是讲伊的台湾文学的意思是讲。伫台湾的人写的文章，啊，伊所以咧，足侪其实伊先叫台湾文学系，毋过足侪人想讲，毋是拢教台语吗？其实无啊，我拄仔才注意到讲，原来师大嘛是台湾语文学系了对，啊，即种另外一间是台中教育大学嘛，啊，搁一间是联合大学，这是3间有尔，所以嘛是算真少，伫台湾算真少。啊，所以我行一条，我想讲，我以前拢无注意到，我想讲师大嘛是台湾文学系啦，这个议题，我感觉今仔这个议题应该大家拢做有兴趣，因为可能大家拢拄会到啊。啊，所以应该家己每一个人拢有家己的迄个想法，啊，我是拄仔想着讲前几工有一件新闻，就是嘛，毋是新闻啊，是网络顶悬的代志，就是讲有一个画迄个放假的，因为画一个啥物四只狮子、石狮子迄个，啊，有人就咧笑讲，迄阿送的迄个口音有问题安尼，其实我讲我承认来讲，我迄个时阵我自首我看着迄个放假的时阵，我头一个反应是，其实我嘛有笑，但是。到尾大家咧讨论以后，发现讲对即个问题，就是讲，咱会感觉讲台湾国语即种做好笑的，即种可能是家己拢深深伫咧家己的心内中，其实家己毋知影。所以我迄时阵看头一个反应，其实我嘛是咧笑。但是其实这是一个有个更加较恐怖的代志，讲其实有足侪人伊讲我支持台语安怎。但是伊实际上伊伫咧伊生活中的迄个。咩讲？伊个对台台语的迄个态度是，伊无讲出来，但是伊咩讲？伊的动作也是伊的表现，其实会互你看出讲，其实伊毋是真正认同，但是你若问伊的时阵，伊拢会讲粗好听啦。我家己的感受是安尼，毋知影大家是安怎感受？今日就是请咱迄个柯教授呢，柯教授甲咱来讲，互咱大家听讲伊的研究的迄个一寡可能咱较毋知的迄个现象，多谢。好，大家好，感谢大家今仔来。
我应该免阁介绍我啥啦，因为大家拢有甲我介绍过。我先就是拄仔下图岛有讲伊是安怎开始接触台语文的吼。我先简单讲一个，就是讲我甲我即个世代大部分的人共款，我是本来是一个华语人。我6岁以后我就无咧讲台语啊，一直到我生我的囡仔了后，我就阁开始讲迄种经过30几年，我拢无咧讲台湾话。加是敢若阿公早起要出门的时阵，甲讲，我嘛拢讲阿公再见，所以嘛是敢若有讲着阿公阿嬷安尼，无就是食饭的时阵煮一个啥物件，咱煮出来拢有教示，拢有教讲，你摕一个啥物件，要食咱问讲阿公你要食无？阿嬷你要食无？像我拢会记，我以前我食饱食饱，我爱泡一杯，我爱啉茶，但是逐摆我拢等泡着我啉，我拢啉到第4杯，就是爱先阿公要啉，阿公讲伊要啉，我就爱互伊啉。阿嬷讲伊袂，我就爱互伊啉；爸爸袂，就爱互伊啉；逐个啉出来就我啉，就是敢若讲即寡尔，剩的我拢袂。都无记。好，所以因为我对无讲，转去再搁重新开始讲，其实我阁有一寡，就是我的一寡新的体会，吼。我今仔要讲的，对语言的态度，其实我无要讲。啥物我会研究，因为我感觉这毋是一个研究成果的发表，但是我是要，我即个题目确实是我咧做一个研究计划的时阵开始，互我想到即个代志。尾啊，我就即段时间我去回想，我感觉讲，其实过去迄个所谓的国语运动，就是敢若中国话即个运动，对咱台湾人。看待语言的态度，其实有真大的影响。迄个运动绝对毋是干那讲本土语言会消灭，台湾大家拢咧讲华语，毋是干那安尼尔。我认为伊阁有搁较深的影响，吼，这就是我今仔要讲的主题，安尼。好，等下咧讲的时阵，大家若是有想到啥，嘛是会使。随时就是有啥物反应拢袂要紧，因为我今仔时间可能会当到9点，安尼，所以我希望反正就是大家当较轻松、较有互动啦，吼，敢若咧开讲安尼，吼，好来，好，我的观察对即个代志开始，10几年前吼，我搁咧做研究生的时代，我迄阵就是做一个。老师的助理，迄阵迄个助理我爱做一项，因为我有车，因为我是博士生，较侪岁，就经济较好，有车，其他学生拢无车，所以迄阵迄个老师伊要做一个语料库，就是讲伊要收集足侪人讲话，甲伊囥做一个资料库安尼，就叫我去，有车，所以我就爱去，我就爱搁驶车驶去，迄阵也无高铁，驶去台南，驶去倒安尼，就试过去录音，有诶就是踮咧台北录，反正就是伊诶目标就是讲台湾每一个所在，伊拢爱捡着一寡，就是收着一寡语料。当然到尾也是无法度讲拢收着啦吼。但是反正我就是我家己一个就600几个人。迄阵爱录啥？阮迄阵找诶人吼，条件就是讲，阮要找会晓讲华语甲台语2种语言诶人。阮才要录，但是我开始迄阵要找阮是找2个世代。我迄个时阵做差不多是，我嘛袂记，2000毋知03啊04年左右的时阵录的。所以迄个时阵，迄寡人，反正阮找着，尾也找着人，有2个世代，较侪岁，迄个世代就是1938年到1955年之间出世的，因即马就是60几岁到差不多将近80岁。另外一个世代就即马34岁到49岁，伊嘛无算少年，但是10几年前就20几岁是大学生，还是30通岁的人。迄阵我要去录，就爱甲人说明讲来录，我要去共录，人就会足紧张啊。特别我迄阵咧录，我阁有我阁有其他的，就是感触。譬如讲要去录音我录着较侪迄个人，因有当因会过来，但是你要甲录音，伊就惊。以前讲你请人录音，你会互伊迄个受测
好像是录音费就对啦。迄阵吼，我会记一人是500箍。啊吼，迄个时阵我因为我是助理，我无法度决定迄个代志，啊，就照规定，老师照规定，我就照规定，啊，就爱互人签迄个收据啊。啊，收据人甲你摕500箍，尔，搁爱个人留迄身份证啊吼，啊，甲足糟蹋人的，所以我即摆家己吼，我家己做计划，我就无安尼做，我就用较弹性的方式吼。人甲咱斗相共，我会互人安尼惊吓，安尼毋对啦吼。好，啊，会伫我就去，啊，迄阵我就甲因讲，吼，我就爱说明啊，因就会讲吼，你要录啥呀？我就讲好，就是要录吼，华语甲台语拢是半点钟，吼，啊，你要先录倒一个语言拢袂要紧，啊，而且因为这是主要要录你讲话，所以我敢若是引导的方式，我咧问一两句啊，啊，请你尽量讲，安尼。好，啊，我拄着反应就是，我来甲迄个较老的迄组讲，伊就讲，哈，可是我国语不标准呢，吼，啊，若甲少年迄组讲吼，爱录华语甲台湾，伊就讲，哈，可是我台语不标准呢，安尼，我差不多录问讲10个吼，差不多7、8个拢伊头一句就是安尼讲。啊！迄阵我也感觉，我足烦，你到时要录也无爱录，我要紧录了啊！迄个老师交代啊吼。但是渐渐啊，愈来愈侪人，大家拢安尼讲的时阵，我就开始想讲啊，这是安怎会安尼？特别是伊讲我台语不标准，我就感觉足烦诶。因为迄摆是少年，有诶是我诶，以前我已经咧教书，有诶是我诶学生，我就爱听我甲因讲啊，无台语标准，啥你嘛甲我讲一个，什么是台语标准？台语的标准是什么？啊，伊嘛讲袂出来。好，我另一切就为这开始。啊，煞了，我就定定咧想即寡代志。啊，过来就是因为我开始讲台话了后，其实我即马甲我的学生，我定定甲我的学生讲，咱即马讲台话已经毋是完全为着要沟通，因为台湾大部分的人拢会晓讲华语啊，但是咱一开始讲台湾了，你会有新的无共的体会，因为台湾话就是台湾的即寡本土语言，拢受到足无正义的对待嘛。所以你开始开喙甲人讲台湾话的时阵，就是开始咧争取一种正义。而且台湾人目前虽然大家拢咧讲啊，我要转型正义，我要追求正义，但是大家对语言正义，我认为是即波转型正义内面上尾一项要注意到的。我就甲我的学生讲，恁若开始讲台湾话，恁就会开始了解到、感受到即个无正义。而且因为语言正义是就是大家上无注意的迄个正义，所以你若感受到语言正义，其实你会感受到真侪其他的无正义的代志安尼。好，所以为遐开始，爱伫到尾啊，我开始伊开始讲台话，所以我感受到一寡代志啊，我就甲迄个为即个时阵开始到即马，我就想着，我感觉讲一切拢是为迄个国语运动开始，国语运动。绝对毋是干那讲大家语言改变，我认为迄对价值观嘛有足大改变。好，啊为遮咧，咱就爱先来看迄个台湾的语言政策。啊，我遮有一个吼，我有甲伊截图落来啦。这是迄个台湾文学馆，我为台湾文学馆的伊的迄个网站甲伊抓落来。吼，你嘛要找你转去迄个 Google， 你就拍台湾语言政策大数据台湾文学馆就会出来。吼，啊，这吼伊是为日本时代开始一直写到2007年，但是我敢若为李楚建后开始看。哇，这袂大。好。即寡年份吼，其实若既然看了，先看者。咱即摆大概拢会感觉讲，国民党一来台湾，啊，就开始禁止台湾的本土语言。其实因一开始有足短一段时间吼，拄开始看，在1946年吼，伊是禁日本话，47年禁日本话，吼，所以因其实拄开始初啊，迄几年因是要禁日本话，日本话禁了，吼，啊，就开始。伊的目标就到本土语言啦，但是伊对本土语言的时阵，伊嘛是伊拄开始阁有小可阁讲敢若是鼓励，但是嘛无几年啊开始禁，
伊讲的方言的歌曲是1953年，上影响较大的是为1956年开始全面推行讲国语运动。吼，等下我会甲大家讲是安怎，咱会记的一寡年份、即寡年代，因为这甲台湾人的语言使用拢是有关系。吼，1956年伊开始全面推行讲国语运动，煞咯，到了一寡代志，到1976年。讲电话通过，所以所有的迄个台语的节目时间拢去用限制着，是1976年，吼，搁来，煞落1987年讲吼规定袂当搁体罚啦，袂当搁处罚迄个讲方言的学生吼，迄阵讲的方言，煞落就要搁讲，就是咱会当注意着讲，对，到尾2000年的时阵，迄个陈水扁总统当选。迄个总统煞落才有开始讲一寡对本土语言较正面的做法，为政府开始。而且伊这是写到2007年嘛，伊讲2007年通过国家语言发展法草案。咱即摆嘛搁长咧讲国家语言发展法，你看，中经过10年拢无去叮当着，吼，真拄好。今仔看到这到2007到遮结束。咱即摆搁刷落去咧做，安尼吼，嘛是就一个巧合。好，所以咱注意看吼，1951年开始，伊讲伊就是敢若讲学校吼拢爱用华语哦。到1956年开始禁刷落就是禁电视啊，就是为学校刷落为媒体，拢禁了。到1987年甲你讲袂搁甲你罚啦，吼当然嘛免搁罚啦，吼，因就无咧讲啊。吼，像我家己着，我1972年生的，我其实毋捌拄过，我毋捌看过学校咧罚人讲台话咧，我毋捌看过。吼，我昨仔甲我的学生讲，我的一个亲戚1969年生的，伊即摆嘛伫要伊48岁啊，但是伊嘛毋捌看过，因为伊住喺民生社区，伊读的迄个小学。民生社区就是伊的迄拢是空军的眷村的小学，所以伊虽然加我3岁，但是伊嘛毋捌拄过啊。但是我知影讲有一寡甲我差不多岁的人，因咧学校有拄过，就是讲，阮即个年纪已经开始咧，有的所在已经完成啊，就开始渐渐会当验收啊，就对啊。阮是可能阮是头一批吼成功的安尼。好，所以咱看着讲，即个运动差不多就是甲。迄个戒严差不多的时间嘛，差不多开始戒严，1949年开始戒严，1951年伊就开始，到1987年戒严的时阵，当时咱嘛袂当讲咱家己的语言，咱搁转来看，拄我讲的，我迄阵去迄落，我来讲先紧的，恁拢若有反应恁若想着啥，拜托恁讲一下，无我可能最近就讲煞，安尼拄我讲的，我去研究的迄2代的人咱来看。头一代老的迄代因伫咧你会记，1951年开始，国民党的国语运动开始伊要开始动作的时阵，因迄阵是上少年是4岁，上侪的是13岁，就是即摆62岁到79岁其实这算足大，就是差足侪啦若是我迄个研究人较少年迄辈的人因到1987年就是已经无要体罚的时阵，4岁到19岁，就是讲我迄阵我若咧做研究的我10几年前，互我录到的迄寡少年，伊若是差不多20几岁人，伊确实人迄个无咧禁的时阵，伊都还袂读小学的，所以就是讲伊读小学的时阵，根本就是规个拢是华语，规个社会拢是华语环境啊，好，所以其实我先看着讲即个，咱先来看老的即代毋知大家敢有注意着讲，即摆的阿公阿嬷拢咧甲伊的孙拢咧讲台湾国语。我顶礼拜去彰化，其实我真罕咧离开台北，因为我的亲戚朋友拢，就是阮拢是在地的人，我就无啥物机会离开台北。我迄摆顶礼拜我去彰化，我就坐迄个火车，我足罕咧坐火车，
所以我是坐起，我感觉我对生活就是环境的感觉是足敏感，所以我就感觉讲，偏偏是敢若咧坐，我坐迄种，迄叫啥？迄种迄叫啥？为高铁站坐到迄个。坐到区间车，区间，伊是叫做区间车，伊好像是袂啥物啊，电联车迄种对。啊，坐起来其实就敢若咱咧日本坐电车共款，就敢若我感觉迄其实就是种捷运嘛吼。但是我坐起我就感觉，毋对，我感觉迄我看到迄个风景是无共款的，吼。啊，我就想一个，我就感觉啊，就是较侪，就是阿公阿嬷。带孙，啊，伊看足侪行李，吼，因为要去坐火车。啊，迄个阿公阿嬷是少年阿公阿嬷，咱即摆常常咧讲吼，一般人拢咧讲，你爱会晓讲啥话，爱讲阿公阿嬷的话吼，即种话已经讲几落十年啊，讲到即摆阿公阿嬷拢咧讲咱的话，是咱咧讲因的话啊吼。大家还阁是即种刻板印象，阁足严重的。我就注意着讲，哇，迄车内的迄个台湾国语的程度，比我咧大学听着阁较严重的。哈，因为第一因的口音，因为台湾国语确实较严重，所以我相信迄个国语运动，迄个国语运动咧赛时绝对是有城乡差距，绝对有。啊，我看到迄个阿公阿嬷人少年，看伊讲足少年的，吼，咱讲60几岁安尼，好，60几岁，啊，但是若79岁即寡人，伊嘛是阿公阿嬷，像我的学生，大学生，因的阿公阿嬷差不多是70几岁嘛，吼。啊，我迄天有甲因问，因讲因的阿公阿嬷啊，阁是甲因讲台湾话，因真侪拢是因为甲阿公阿嬷学台湾话，所以我定咧想讲，我一直咧烦恼讲，哎呀，阁10年我也袂当退休啊。但是10年以后，我教学生阁较歹教，因拢袂晓讲，因为阿公阿嬷就无甲因讲啊，安尼啊吼。吼，这是其实我即年有时咧烦恼，这毋是无，但是嘛无法度。好，所以咱看着讲。偏偏是阿嬷辈的啦，你若是咧一个语言环境较稳定的所在，你绝对袂看到即个情形啊。偏偏是阿嬷是安怎差10年，差遮多，对吧？吼，70几岁阿嬷因就较会讲台话，60几岁就袂，吼。而且你啊，但是伊若甲伊的厝内的人可能会讲台话。你若讲特别讲注意，你会发现讲，伊甲伊的朋友都无一定讲台湾，伊会一直用台湾国语一直咧讲话。你敢会？你有注意到这无？吼，好，所以差不多即2个世代，因为我看即2个世代，你会感觉讲我敢若你较看袂出来讲足清楚的迄个介绍，因为我用即2个世代是我迄阵迄个研究计划册的人，所以你会看到讲。啊，像即个少年世代的人，应该是68年，还是差不多就是70年代出世的，就拄好是迄个交接，就差不多像我安尼。好，所以即个你会当看来讲，对，台湾话的单语到华语的单语，中的经过一段是难的嘛。啊，难的就是差不多60几岁即个世代，因是台湾话比华语。较好，至少伊的口音，我是讲口音，吼，伊无一定，你来叫小文娟绝对袂晓写台湾，但是伊讲话伊的口音是台湾话，所以才会有台湾国语嘛。台湾国语就是台湾话的口音嘛。啊，到差不多即摆差不多40几岁，像我即个世代的人，我的台湾就变做有华语的口音，吼，我妈妈也讲我讲话调调，吼，就是安尼，就是，反正伊就感觉讲我听起来就怪怪。啊，是安怎会怪怪？其实我有想过，我认为这甲咱学华语是有关系，就是因为咱的华语是有受过教育，啊华语一定爱安怎一字一字去念，所以我讲的台湾话是一字一字拢切甲足清楚，每一个音节拢讲甲足清楚的，吼。所以你后摆去听，可能你刚才感觉调调，但是怪怪，但是倒位怪你可能无注意到，我即摆甲你讲，真有可能就是迄个音节。每一个音节拢切甲足清楚的，好安尼好，好，所以我讲的就是讲，你会当看着讲，遮差不多1951年到1987年，伊这30几年的时间，伊已经甲规个台湾人的语言环境改变啊，而且改变，而且要改变大家对语言这个物件的看法，所以对语言这个物件，毋若是干那对。华语的看法，
对人话看法，而且佫对其他的语言嘛会影响着，这就是我续落要讲的代志。啊，到目前为止，敢有大家有啥物指教？你个会顶留一个回面，一个。对，佫顶留一个。19什么就发布1955年，1955年。一个，哈。后壁1955年迄个发布个处罚咧，讲台语处罚咧。袂使处罚，还是会使处？讲台语的处罚迄个啊。看是迄倒？敢后壁看。1956年啊，1956就开始处罚啦。56就处罚啦。不，要紧啦，你知那1955年开始处罚。毋知呢。因为迄个是中美西方条约已经签订了，当然会死啊，所以伊就总会被拍过来。总会被拍过来，所以开始审理台湾人。第一个警察就是迄个李友邦。李友邦是。罗州迄个。就是迄个台面中美西方条约第一个枪好像警察就是台湾人开始啊。所以这个1955年已经政权本来总会被拍过来，所以就开始进发出啊。我嘛是一直想无讲是安尼56年。多谢。民国少几年？我记到伊个55年，伊个条约签56年。无啦，已经民国少2年、少3年啦。感谢曲老师的补充。毋知到遮为止，敢有大家有啥物想法？老师，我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真欢喜，我今日来遮听教授，甲阮解说即款啊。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前2天报纸写，伊讲差不多咱台湾的语言，差不多咧30年来的消息，毋知教授点个看法啥款？第二点就是拄则教授讲，咱即摆囡仔讲台语拢调调。毋是囡仔，像我即种阿姨嘛是。这调调的原因就是老师拄则统计遐年代因为这囡仔拢学这华语，这是我家一点仔浅见，因为这华语伊自细汉就接触华语，敢若4音，华语敢若4音。所以迄个4音调调的时阵咱台语配音有一寡音全消失去，所以一寡迄个音调发袂出来。好比讲宜兰音、宜兰啊鹿港因的即个配调可能保存了较有都较侪个人因的配音拢了伫个，但是一般的人是听袂出来。好比讲真简单的裸女啦。裸女，迄个音就拢咱一直拢消失去，这我知哈，就消失去啊。所以因为咱华语这4音定死啊，定死，所以即摆囡仔讲台语的时阵是真难得，调调都无法度。好讲迄是30年的消息我想我是毋知几年的消息，就是我感觉的消息。老师就欢乐，但是我希望唔系咱才有少年的我嘛是咧拍拼，总是爱家己啦。好，我先来继续讲我的我就要来开始讲可能国语运动对台湾人看语言的迄个影响，第一标准口音，大家对标准就要求的。你一讲话一定要标准，啥子？因为国语运动伊的标语就是讲，我说标准，我要说标准国语，就是讲，伊毋若要求你爱讲国语，底下伊讲强调爱标准，就是标准这个词就变做已经内建在所有人就是啥物语一定爱标准，这是为国语运动来的。但是标准，咱先来先讲标准口音是啥？所以这个标准口音影响就啥？你有听过人就莫讲啥，就是先讲我拄仔讲迄寡，我10几年前去录音，甲少年，我来讲要录台话，就讲可是我台语不标准，对无？就是感觉无好，也是无好。讲一种话，伊对伊家己的讲一种话，感觉是即个话讲较好。无一定是讲，即种语言的能力好还是无好，
迄个反射性的表现，就是伊的口音，吼，感觉讲到足标准的，就感觉伊即个话就足好的，安尼，这是第一种，大家迄个我认为即个影响足大，但是一个语言，咱讲一个语言好还是无好，甲伊迄个口音有标准啊无标准，敢有一定的关系。我先莫讲标准口音是啥，敢有一定的关系？其实是无啊，但是我感觉即个影响足大，所以你看即摆吼，足侪少年人哦，就是高中生啊、大学生，逐个感觉讲，应该英文较难讲，吼，啊，佫有诶吼，佫会特别敢讲甲挑工互伊，敢若人拢讲敢若含一个老卵咧讲话迄种诶，吼，就敢若我就感觉家己英文足好诶。吼，确实伊可能有较敖讲，比30年前的台湾人来讲，伊的口语能力可能较好。但是我定来甲迄寡人讲，你加是比较会哈拉而已，对无？就是咱的环境内面，其实咱的生活内面是无英文的环境，所以对咱来讲，咱会学英文要创啥？当然有当啊，咱即摆的社会，你加点会用着英文，你会出国，你会踮要拄到外国人，迄个外国人嘛无一定是讲英文的人，所以你用英文甲做一个家共同的语言，需要讲是无毋对。但是对咱来讲，英文对咱来讲，佫较重要应该是啥？咱要利用英文会当互咱较有知识，知影较侪代志，所以应该咱爱会当用英文，还是其他外国语言拢共款，咱爱透过即个语言去提升咱的竞争力，但是会晓哈拉的，会敢会当提升咱的竞争力，还是讲反正就是迄个讲甲敢若足标准、足像迄个 native 迄个母语人的迄个英文，敢会当提升你的竞争力？袂啊！我会记得有一摆咧，我袂记看倒一个，反正我咧网络看迄影片，啥是看着啥？是蔡东营还是啥？还是陈东山？反正就是迄寡当初欧名单去美国，因拢是足优秀的人，安尼美国单足久的吼，人伊嘛有足侪专业，英文嘛足好啊。但是伊讲英文一定有一个腔嘛，逐个就甲笑啊，就敢若即摆人听着台湾规个咧共笑共款啊。但是因的英文甲老卵足老哈拉，比较咧上较好。当然，你要看讲，当然英文好还是无好，当然嘛看讲你的目的是啥。但是明明咱住伫台湾，大部分的人学即个外国话的目的，毋是干那要哈拉啊。虽然哈拉会当互咱足有成就感，因为咱学无偌久就会当哈拉，就感觉足欢喜的安尼。但是学英文是干那要嘿哟嘿哟安尼啊，对吧？好啊，但是我就是讲，即个会影响着大家对语言的看法，甚至你看，我阁感觉定人有较奇怪。定吼，定咧笑人日本人的英文有无？甚至去笑迄个啥菲律宾人的英文，有无？但是咱是有啥物立场共笑啊？无啊，对无？啊是安怎？伫即个时阵就感觉咱是安怎共笑？因为感觉人的英文无标准，迄个标准是啥？咱会认为是美国迄套。吼，是标准。即摆渐渐，佫有一寡感觉讲，恁大家拢讲美国迄套标准。我感觉我刚才听，我觉得英国的英文好好听哦，有无？你有定定最近几年足侪人来讲的啊。我记得我读国中的时阵，迄阵毋知倒一台，我袂记。然后呢，伊拜6礼拜早起拢有一段，就是英国的迄个英文教学节目。我妈妈就买要叫我看，我就罔看。但是因为迄是英文口音嘛，我就感觉伊足奇怪，我就一直笑。伊笑，啥人我即摆想我想伊笑，因为我认为伊怪啊，啥人怪就要共笑。其实我认为是即个影响着，吼，标准口音，这就是一个足奇怪。搁来讲啥物是标准口音？咱若是来讲。国语运动内面讲的华语的标准，伊是有一套标准无毋对，伊有一套标准放在遐，迄个标准是啥？透过媒体，透过教育，一直甲咱讲，即个标准，即个标准。毋过，毋是每一个语言社会内面，伊的迄个语言的标准拢有一套，但是不管怎，就是讲，你若是使用即个语言的人，你伫个即个社会内面使用即个语言人。
大家都会有一个共识，吼，迄个语言的标准是啥？所以菲律宾人咧菲律宾讲英文，因也袂互相笑啊。我甲你笑，你甲我笑，因为咱拢足无标准，袂啊，对吧？好，就是安尼。所以咱这是第一个影响，对标准的要求变足悬的，甚至管到讲应该讲对因为标准就是 native， 但是迄个 native 的标准又搁是迄个语言内面上强的文化，迄个才有算。安尼，好，而且这是一个影响。第二个影响就是台湾因为国语运动，你要选华语、选国语就算了，因为其实迄个国语运动伊的背景，伊是为中国来的。迄个时阵其实佫反正伊就是有一个民族国家的迄种观念，迄毋是毋若干那咧中国，其他国家嘛有，吼。但是要选国语，吼，就算讲好选国语，你有合理性。但是国语运动较大的问题是，伊选即个语言，而且伊要打压其他的语言。真侪所在，伊咧选一个语言，伊无打压其他的语言啊。譬如讲咧菲律宾因的学校，即摆因拢是因为我有亲戚咧菲律宾上班，我就定定来去，我以前毋知，我感觉足奇怪。像我咧菲律宾拄着的人吼，有诶英文足好诶，敢若美国人共款，有诶反敢若会晓讲一两句仔尔。所以我感觉足奇怪，我嘛无了，因为我也无机会去接触着遐个人。尾来我问我迄个亲戚，伊才讲，伊听因同事讲，因菲律宾其实拢是学校拢是教英文，是用英文咧教。但是因为真侪人就无法度读书，就敢若古早的台湾人，就是华语的程度会当，华语的程度甲教育程度是有一个相当悬的迄个关系嘛吼。所以菲律宾人嘛是安尼。但是我要讲就是说，因咧学校拢说英文，拢是讲英文哦，但是因嘛是因本地的话，嘛是佫有咧讲啊。就至少伊无打压啊，甚至因的总统咧演讲时嘛是讲因菲律宾话啊，吼。但是台湾国语运动一上的时阵，互大家感觉讲，敢若一国就是爱一种语言，大家讲一种语言就好。无咱大家要哪讲话，你讲的我听无，我讲的伊听无，大家都无想着讲，我敢袂当多语，对无？我会晓讲3种，会晓讲2种，有一种咱大家会晓讲，安尼就好啊，敢袂用的。是咱就变做大家拢无即个选项，无想着，这是即个国语运动。互台湾人对语言甲社会的影响，佫比一个例，像2017年新的学期开始的时阵，就是后学期开始，小学的本土语言内面竟然会选项佫加新自然语言，有无？大家知影即个代志嘛？我嘛毋知是安怎有遮尔奇怪的即种情况。但不管安怎，咱先莫讲，我先莫讲是安怎有这个，我嘛毋知。但是新住民的语言就是用选项像越南、印尼，佫有啥，我嘛袂记。但是伊迄个问题佫来啊，所以会安尼想，就是连越南人着讲越南话，印尼的人着讲印尼话，是敢是安尼？毋是啊，咱来看即个，有一个就是恁敢会记个旧年的时阵，有一个印尼的渔工，伊就是一个所在，好食。对。好，就是有一个印尼的渔工啊，伊就死亡，反正就是尾啊，大家才发现讲伊死进前，伊受到足大的痛苦，就开始调查，调查时就发现讲，你看，伊讲这。
就是吼，啊尾啊随便监察伊咧调查，吼啊迄就看到迄阵迄个伊讲新咧在生的时阵吼讲的话，有一段影片，啊迄个监察因请来迄个同事咧看，伊一直流目屎，一直流目屎，但是进前屏东地检署请来通译，都无甲伊迄重要的部分翻出来，是安怎？因为即个人。即个义工讲的虽然是印尼来啦，但是讲的毋是咱所谓的印尼话啊。啊，但是屏东地检署就认为啊，印尼人就是讲印尼话，所以佮请一个讲印尼话咧甲伊翻译，啊，重要无翻出来，所以迄个义工就是拢足委屈的。啊，尾啊，伊就反正伫咧委屈中，啊，就死，就过身啊安尼。伊看迄同意讲即段，我至少迄个同意有写讲即段话拢是。中蛇话，所以我听无。啊，所以即个同意有写，啊，但是咱咱就无即个概念嘛，加加感觉讲啊，迄个咧方言，安尼，吼。这就是我讲，咱受着国语运动的影响，大家就感觉讲一讲一种语言，安尼。确实有诶，国家伊诶语言环境较单纯诶时阵，是有一种语言，就是主要绝大部分人讲一种语，譬如讲日本甲韩国，就是从常常互人讲，摕出来讲诶咧。啊，像我毋知影你有拄，因若常去日本佚佗吼，毋知影捌拄过有人，你讲啥物物件诶台湾话安怎讲？有无？有当啊，我也捌拄过。啊，也是讲有人听到咱是台湾来的，伊就甲你讲华语，但是其实因认为因咧讲的是台湾话。像我有一摆去日本的一间庙，啊，伊就抽签嘛，啊，因迄抽签其实要我感觉就是囡仔算啊，反正你就是落钱，啊，你家己去抽迄个团，啊，伊迄签文吼有无种，啊，都要互观光客看，伊有就写中国语、韩国语、台湾语安尼。啊！阮囝看讲，伊讲遐有台湾话，既然咱去甲扭来看，我以后嘛知迄内面一定写中文，确实伊就写中文，结果是伊已经算较体贴来写的是咱用的汉字，就是中国汉字，但是我去看迄中文写的是共款的啊，迄根本就毋是台湾话啊。吼，啊，搁有一摆我咧网络看到有人去迄个日本的，就是有迄个网友啊，伊就足欢喜，就去日本哦。伊就去迄个日本的迄个甲子园啊，去参观，啊，因就迄个声音会导览，啊，伊就，啊，我就咧影片就看到哦，有咧足欢喜讲哦，日本人对咱足好诶嘛，啊，特别佫有一个台湾语啦吼，啊，确实迄放出来嘛是讲台湾话无对，哦，啊，大家就足欢喜，但是我就认为讲，我无法度确定讲，迄个甲子园，因迄是迄个瀑布过来是啥，我无确定讲因到底会知影台湾话。是啥？吼，我认为迄嘛有可能是一个美丽的错误，就是讲啊，是因为啊韩国人就讲韩国话，泰国人就讲泰国话，所以台湾人就讲台湾话，中国人就讲中国话。好，安尼我要引起台湾的观光客足多，所以我一定要创一个台湾话。啊，创一个台湾话，啊就是讲安尼，我就要找一个台湾人，啊伊拄好找到一个认为台湾人爱讲台湾话的人去到，啊拄好迄段就是台湾话。我认为迄是美丽，迄是真有可能的代志，因为在日本，我在去日本佚佗，常就有人拄着人甲我讲，啊，这物件台湾话安怎讲，迄物件台湾话安怎讲，啊，我会甲伊解说，但是我一个人总是无可能，管偌济人讲啊，我就会拄着讲，像啊，就讲有一摆，互阮厝内人去听，是伫倒一个日本的演界的演唱会。吼咧台湾，啊伊唱着一条歌，叫做《夫妇》，就是翁仔某啦。啊，迄个是只有小白啦，我毋知。啊，或者啊，伊就咧台顶就问大家讲啊，请问大家啊，夫妇的台湾话爱安怎讲啊？吼，啊，所有的人就甲伊讲夫妇安尼，吼。啊，我迄个亲戚就伊写足签的，伊就吼足老爱，足老花，伊就足大声甲话讲。是翁仔某，安尼，我要讲的是，在座大部分会去听日本演界的人，大部分应该是晓讲台湾话的人哦。但是去互人安尼问的时阵，大家已经感觉讲啊，台湾讲的即个话，
而且大家佫会感觉讲，哎，是一个较正式的场合，啊，所以就是爱讲国语，所以伊的直交的反应就是讲夫妇。好，我认为这拢是即个国语运动的影响，应该是伫咧咱家己台湾内面，是讲看待其他的国家拢是安尼。啊，但是足奇怪，就是讲，看待其他的国家，咱会当接受泰国话，日本讲日本，但是台湾阁袂当讲咱讲台湾话，吼，这就是一个足奇怪的代志。就是咱袂当讲咱要讲台湾话，咱家会当讲咱要讲国语，安尼。这是我认为的第二个影响。过来，第三影响就是因为有国语运动，国语运动伊重视伊打压台湾的本土语言，啊内面上重要的当然嘛是台湾话，所以有台湾国语这个词，其实但是你罕咧听人讲客家国语，甚至真侪少年伊毋知影客家有客话、口的华语是啥物款，真侪人毋知。我的学生真侪人拢毋知，啊，就是毋莫讲我学生，我的朋友、我的同学，伊就拢听无准，伊就是迄个吃较头前吼。啊，因为客人会晓发迄个卷舌音，就是伊发的音较像卷舌音啊。若在座你若是较侪个人，你若经过迄个国语运动的时候，你若互法家讲台湾互法家。迄个时代人，你可能就会，变做你对语言较敏感，因为你的环境是多语的。好，啊，所以有台湾国语即个台湾国语即个词爱用反语点，台湾国语即个词。好，台湾国语讲的就是台湾有台湾话的腔的国语，这是互，这是一个会互笑的，对无？条件一直甲你笑即个腔。好，讲到台湾国语即个词，我就定咧想讲，啊，即摆大家就讲哦，你们不可以叫做台语，凭什么只有你们这个话可以叫做台语？啊，不对，应该要叫做闽南语啊！祖国早就是做闽南语才对啊！我定来想讲，那台湾国语这个词，伊就一定证明讲，伊本来就毋是进前咧台湾，伊就毋是叫做闽南语啊，伊就是叫做台湾话。我了解最近我咧网络看到讲，有人找到搁较早的文献，讲以前是叫做闽南语，吼，可能是，这我毋知。但是，就算讲以前一般，就做，我见了吼，就算讲以前捌叫做闽南语，但是即马，就是迄咱即马听到闽南语，甲以前迄个闽南语是无共。咱即马即个闽南语是伫咧台湾话即个词已经流行、稳定使用几落十年，是到100年，无定有100年。以后年要甲摕起来，迄是无共的。迄就敢若吼，在座可能有人会感觉，你若是较注意少年人听的讲的台湾话，有人吼，你会注意到讲少年人讲的台湾，那敢若较侪迄个文头音吼，就是咱台湾话有的字有文头音甲白头音。但是古早人读汉学吼，因较会晓读文头音，就讲哦，文头音是敢若较有学问的人咧读会晓读念诗的哦，咱少年咱才会晓读文头音，这毋是因为安尼咧，迄是因为少年，因为文头音的音较像华语的音啊，吼，譬如讲天上的天，吼，就是读天，吼，台湾的文头音嘛是读天，咱就是讲哦，伊讲话足文雅，这毋是，迄是因为伊敢若会晓读天哦，好，所以我认为。就是咱即摆咧争讲到底闽南语即个词是毋是国民党要加咧？因为反对的人可能讲迄是国民党叫咱改做闽南语的吼。但是有人支持的，就讲好无，你看去文献查着啊，以前就是讲闽南语，吼，就算讲以前有讲，但是以前讲的迄个甲国民党要来叫咱用，迄是无共的意义，吼。就敢若讲，我之前有一个学生。也是博士生，伊就足厉害，伊就咧看迄个日本时代足侪文献，甲一寡字典，吼。咱即摆来讲，华语会讲动不动，咱台湾安怎讲？是毋讲较袂着，还是袂真袂，对无？但是有人讲动不动，咱讲动不动，迄就是华语来的，吼。结果我迄个学生伊去看着，伊发现以前的日本时代文献确实是有安尼写。吼，但是咱敢袂当讲啊？以前有人讲动不，迄个100外年前的文献有写动不动，即摆少年讲动不动，咱会讲哦，伊是读足侪书，伊讲的就对。
毋是啊，因为少年人讲的动不动，确实就是为华语来的啊。所以我认为即摆咧钱讲，即个台湾话到底敢袂使，即个语言爱号做啥物名吼？当然我会支持讲应该号做台湾话，因为我认为语言系号做啥物名是迄个语言的使用者，而且伊是真正有咧使用的使用者讲的。我定拢甲我的学生讲，恁想看恁的阿公阿嬷吼，细条拢会讲啊，即摆的少年人拢袂晓讲台湾话啊。阿嬷敢袂讲，即摆的少年人拢袂晓讲闽南语。恁甲我听下，我会袂安尼讲嘛？你就表示使用者会安怎互迄个语言伊家己安怎称呼伊家己？我感觉真重要。就敢若法国话，伊就是称呼伊家己叫做français。伊本话就是称呼伊家己叫做日本语，就是安尼啊。即台湾话叫家己台湾话，伊就是叫家己台湾话啊。所以咱袂当去甲日本人讲，你袂当学做日本语，你要学做倭语，敢袂当安尼甲讲？袂当啊！凭什么你可以叫日本？我就讨厌你日本这个名，请你改名叫做倭语，敢袂当安尼袂使嘛？就是语言的名，伊是。当然，真侪现代语的名是缀伊迄个民族来的文字，啊，台湾话的名确实嘛是安尼，是日本人甲咱学的名啦。啊，但是伊就是了就变落去啊。好，啊，搁转来讲，所以台湾国语，我拄仔是为台湾国语讲着讲，其实即个语言本来就是叫做台湾话在台湾。好，啊，台湾国语即个词，吼，因为即个词去互就是用丑化，啊，所以大家就感觉说，哦，安尼台湾话加华语吼，就是。我大家足奇怪，就是讲吼，即摆的囡仔来讲，要读吼双语，就感觉讲哦，爱读英语，吼，啊本来就会晓讲国语这样，哦，要教你讲国语，啊去学英文安尼就好。啊，但是我之前其实无注意到这，但是因为我甲我的囡仔拢讲台湾话，啊渐渐啊，伊开始会晓讲话了后，啊，就拄到一寡人讲，他讲话都没有台湾国语诶。我感觉莫名其妙，想要有台湾国语，了后才想到讲啊，原来真侪人认为有华语，就是华语甲台湾话即种的组合，安尼你迄个华语就会变台湾国语，安尼，我就是讲安尼足奇怪，安尼恁囝去读英文的幼稚园，即个恁囝的华语敢有英文腔，可能因足希望因的囡仔有英文腔，无定，啊，但是就无啊，吼。啊是，但是安尼是安怎？是安怎？大家感觉华语加台湾，甚至华语加客话，大家嘛袂安怎讲哦？应该鼓励囡仔去讲客话，吼啊客委会阁有足侪补助，吼啊一直广告，大家来学客话，大家来考客话，安尼是安怎？华语加台湾话都袂用诶，因为随着大家去互即个词影响足深诶，吼啊其实是安怎会有台湾国语？其实我即摆就开始烦恼讲，这一定会发生的代志。台湾话这个口音，可能20年都无啊，都听袂着。我感觉最伤心的咧，就是我是讲正经的，因为我即摆我对差不多60几岁一辈的人的话，我感觉就处理台湾国语外省腔，而且外省腔是一个足趣味的物件。我即摆我有研究的，外省腔。伊听袂出来，伊本来因的父母是迄个母语是啥？外省腔就是一种外省腔，啊，但是仲阁有台湾国语即个腔，但是刷了就愈来大家拢愈来愈共款啊，颠倒不多元啊，连到是就算进前就算讲是华语嘛有多元，即摆华语大家看起来拢共款啊。好，啊，所以就是这台湾国语这个印象，即个词，互大家认为华语加台语，伊都有足侪误解。啊，想嘛无想，但是现在有台湾国语，大家有想过？现在有台湾国语，因为进前咧学华语的人，因进前咧教华语的人，伊家己就是伊就是以前的老师，因是大人30、40岁啊，成人了才去学，一定有腔啊，迄是为着迄是为着服务即个国语运动才有的即种腔啊。老师家己教嘛是安尼，而且真侪囡仔嘛是去学校才开始学。我是看我家己，我咧读幼稚园的时阵，老师上课是华语，但是我记甲足清楚，阮咧坐娃娃车的时阵，所有阮娃娃车的囡仔拢是讲台湾语，但是我嘛无台湾国语啊，因为到我迄个时代，电视嘛是足普遍的啊，大家已经拢就是
而且迄个国语运动已经杀一代啊，所以其实无遐，就是迄个腔已经无遐尼严重。所以台湾国语确实敢若是因为，就是因为迄落啊。初大家拢咧学，老师嘛咧学，甚至迄个时阵的大人变大人啊，才开始学。当然嘛有腔，就敢若咱即摆学英文，咱搁较想要含一个卤蛋，感觉要去学，就是大部分的人还搁是无法度学甲足像 native speaker， 就是安尼尔，这哪有啥？吼啊，所以大家我感觉大家足奇怪。啊，对啊，当着吼，讲到这台湾国语，甲大家分享一个代志，我发现即摆的少年人，毋知台开始有人毋知台湾国语是啥。我的学生，我发现因我开始感觉，敢若有人毋知了。啊，我有另外一个学生，伊有一个报告，伊就去做一个调查。结果呢，咱在座的人，大家认为台湾国语是啥？就是有台湾话的腔，迄个腔口嘛。而且台湾国语佫有分几落，对我感觉台湾国语要消失，我感觉足伤心，我是讲，因为。有不同等级的，但是即摆80几岁，8、9、10岁讲的吼，甲60几岁讲的，我拢无共。而且我发现台湾国语最后一个会消失，最后一个会消失的是迄个科呵，就是进前可能上严重的是讲，我看，譬如讲正上严重的是，河流也讲河流。河流，但母音先互改转来，刷落就是迄个，刷落就是迄个啥，我想一个较严重。纯子音啊，迄分我袂出来啊。对啊，就是我定就是分是分。出版啊。对，你看。那个内部叫做翻译做迄个锐步。锐步对，吼，锐步对。但是我认为就是像你听即马就是台北市长歌问题，伊迄个是有一个台湾话腔，但是伊无足严重的，伊无足严重的，伊个分和搁伫的。我有注意到，差不多50几岁是搁有分和，但你若一代落去听吼，伊足趣味。有一个是猪，伊会读作猪嘛，迄个猪料。对吧？啊，河流资料，然后粗换啊吃啊对啦，吃有人读，吃伊嘛毋是读做吃，毋是干那无跟喙齿尔，伊是会读做粗换，河流好水，吼，这是较严重的。啊，到即摆一代落来吼，我就发现，我认为啦，我无去统计，无去分析，我干那是咧听。读语言下来就是上爱听人咧讲，我就一直听。我较注意到迄个腔口的时阵是就是早期我咧看迄个王文豪的台湾新声迄个节目，我就规工电视开。迄阵我开始对台湾话口音较有了解，无我进前我就是因为阮兜就住在遮，我住城内的，我住城内的，我会。所以我真罕咧离开台北，我拢台北腔，吼，我其实我自细汉我有注意到讲，有人开始注意到讲，人的腔甲我无共，因为我的时代开始有足侪外地来的人，像我的同学，大部分的人拢毋是像我讲地母嘛是台北在地，但是我的大姊家我10岁，伊的朋友还佫有足侪拢是台北在地啦，所以我是拄着迄个变动的时代。所以我自细汉，其实我足后学迄个无共的腔，但是就是较普，即摆咱一般听到的迄种普通腔。我是听迄个电视的口音，才知影讲，像台南腔啊、宜兰腔啊、海口腔迄种较毋是普通腔，我是看电视才学来安尼。我再来讲着台湾国，好，过来。先讲到这，再来讲话无自信。请问你台湾国语消息有啥物好可惜的呢？因为我感觉着拢变共款尔，着工程这。我台湾国语消失了变台语啊，安尼感觉较好。上好。太卡好。台湾国语消失变台语啊。我希望。对啊，所以我感觉，对我就是讲着迄台湾国语迄口音。好，过来讲话无自信，共款就是咱一直互人灌输讲话爱标准，但问题来啊，
台湾人认为标准的国语，所以大家认为像中国人讲的国语最标准，对吧？啊？啊，像我北京，但是台湾明都没有北京腔啊，啊，迄个王炳王，是王炳忠，那个哈，炳忠哥对哈，王炳忠，你看王炳忠，一个少年的，还是心动的哈，啊，伊常常像新闻就讲哦，他讲话有北京腔，一口京片子，那种京片子哈。其实无，伊敢若是一直卷舌。啊，是安怎安尼？因为我要讲的就是讲，因为咱以前咧上国语运动的时阵，有一个重点项目是啥？耕喙机。吼、啊，你若是我差不多6、7、10岁，我捌听见爸爸的朋友，因甲即摆搁咧笑讲，我你耕喙机咧，你跟我看觅，吼，因就是表示因细汉时阵这是个重点。我毋知影恁是毋是咧学的时这是重点嘛？吼。好，跟喙机，好啊，我就是啊，无就是学点啊，大家就感觉讲吼，中国的吼较标准，所以问题就来啊。台湾人一直互教讲爱讲标准国语，然后标准国语就是大陆人，哈，讲大陆人嘛，大陆的就是大陆那边来的人讲的迄个法语较标准，好啊，所以问题啊，咱永远就拢学袂晓迄个标准啊，迄个标准永远就是在遥不可及的地方，咱咧天顶摆，安尼，对哈，咱咧讲的，可能是你即摆听电视咧讲，嘛拢是安尼啊，拢是咱一般即摆少年人咧讲的迄。好，讲的无自信就是讲，大家会感觉家己的华语无标准，拄着中国人家己就感觉自己还一截。我不知你有注意到无？台湾人拄着中国人咧讲的时候，开始就是很容易有一寡怪腔怪调。啊，就迄声就变较悬，啊，就一直卷跟喙齿，跟咱足无自然的，真侪人是安尼，吼，好，啊，就无自信，是安怎？啊，但是中国人来到台湾，敢袂要学咱翻袂啊？莫讲啥，英国人拄着美国人咧讲英文，英国人会去讲英文，美国人迄种可能是美国人会挑工，拄着英国人像因的 A 无读 A 挑工读 O， 袂啊，啊，但是像咱台湾人就要去配合中国人口音。啊，佫较趣味的，就是无自信。无自信的有一种人无自信，伊就要去笑比伊较，伊就有一哇，迄就是敢若为什么有人会家暴，会去虐待动物？我认迄拢是无自信，就是欺负弱小就对啦。好，啊，但人拄着迄个东南亚的人讲华语，就讲笑。我毋知你有拄过无？吼，我的学生以前我拢会放迄个新加坡的电影，要互学生看讲。其实我本来放的目的是要互因看讲，迄是一个多语的社会。你看即出电影内面有华语、有英文，啊，有福建话，迄毋是叫做台语，有福建话。而且你听因会腔安尼，但是因一听到人开嘴讲华语，大家就笑，规片安尼笑呢，吼，啊是安怎？是安怎？因为就感觉因无标准，就是会感觉讲，哦，若是咧讲华语是中国上标准，啊，咱是是那个。次中国，咱上过咱嘛中国吼，啊因迄毋是，所以因迄拢无标准，都会甲人笑。吼，啊，台湾人讲着迄个，拄着中国人时阵无自信。除了华语以外，变做讲过来就是迄个国语运动，因为打压其他的语言，变做其他的人讲话嘛无，其他语的人讲话无自信，所以讲华语家己无自信，啊少年家讲台湾话嘛无自信，变做拢讲话就变敢若淡淡安尼，毋敢开喙，吼，这是我认为一个，迄嘛是迄个影响。过来其实我无讲着，就是我认为华语甲台湾话伫台湾拢变做第二语言化。啥物意思？这我上课嘛甲学生讲的，咱定咧讲一个语言的精华，就是什么俗语谚语，就是伊的精华，但是。华语，咱即摆大家拢认为家己很会讲话，国语很好。但是，咱台湾人敢有发明啥物较出名的迄落俗语还是台语？台湾话，以台湾无啊，咱是拢咧讲中国迄套啊，对无？吼，讲啥物脱裤子放屁啊，对无？吼啊，就是讲伊的顺口溜啊。较出名的敢若两句，就是。我们俩不倒，台湾不会好。啊，都有一句就是宁愿相信半夜有鬼，也不相信花里马下，也不相信谁谁谁那一只嘴。
内脏水，敢若有即两句是即几年才出来，之前拢无啊。华语咧台湾60年，但是拢无。是安怎？因为华语伫咧台湾，逐个咧学习，伊就是一个第二语言。即摆咱敢若是即个第二语言在地化、普遍啊、稳定啊。但是即个语言伫咧即个土地，伊的根无够深。你看台湾话，较定定逐个即摆的人较会晓讲，选举无师傅，钱尾就有，即项讲的。这就是迄个女性感是讲的，对吧？女性感是无？啊，选举无师傅，用钱尾，人伊凊彩讲就是一句即种的啊。即种俗语谚语就毋是足有效，毋是讲啥物学者在咧讲，就是一般生活上的人。中国讲的顺口溜，迄嘛是一般平民咧讲的啊。10亿人口9亿片，还有1亿在训练，对无？你有听过无？啊，人讲会押韵，啊，佫足讲啊足道理的啊，吼，都两句话就家己个代志拢讲出来。但是华语咱无啊，台湾话咱嘛袂晓讲啊，吼。即马差不多八十几岁人可能还会晓，但是伊辈嘛无啊，咱嘛无啊。但是台湾话的俗语甲谚语，一直到战后初期啊，佫有啊，就像拄仔我讲的迄个，选举无师傅，会就有有啊有嘛，对无？啊战后佫有讲食东食铁食阿鲁米，铁阿鲁米，然后有鸭温，佫有鸭条，对无？吼，啊佫有反映迄个社会现象，就是讲迄阵的官拢足贪的，对无？啊，佫有讲有某个食甲脏水，有某个食甲凊腿，伊嘛有鸭温啊，对无？啊，迄拢是一般人咧讲。啊，是安怎一般人？我感觉一般人，迄个一般人就算讲伊有受过教育，但是伊绝对毋是受讲文学教育啊，无啊，毋免受到啥物足深的文学教育，伊嘛讲袂出来啊。啊，是安怎咱即摆拢无啊？颠倒两种语言拢变第二语言啊，这是一个爱警觉的代志。即敢是甲语言迄个邯郸学府迄个讲即代志。你学即个另外迄个学行路后呀，但本来迄个嘛袂晓，两项拢袂晓。对啦。邯郸学府是讲即代志。对啦，就是两项拢袂晓。但是佫较害是两项拢袂晓，但是咱认为家己足敖，足敖讲华语，咱认为咱家己的华语足敖讲。安尼，啊认为咱认为大家，咱认为家己即种其中一项足敖，其实是无。啊，吼，就算讲认为家己足敖，咱就要有足有自信，但是拄着中国。认为讲哦，伊迄才是正统，咱就家己感觉比人较输人安尼，好，啊，过来就是这我讲着嘛，好，所以咱扩大到其他的语言的印象当中，咱认为啥物语言的发音最好，就是迄个语言字，吼，无一定是，而且大部分的时阵毋是安尼，我拄爱恁讲的，好，啊，过来就是，这我嘛讲对华语的。迷失吼，中国，因为中国就是正统，啊，咱其实嘛真正统，所以看到迄个东南亚就共唱，啊，咱听到香港的华语，其实较袂像对东南亚遐尼，就是无优势，该有注着无？咱听到香港腔的，咱较会包容，袂共唱，该认为是安怎？其实我嘛毋知是安怎，其实我认为就是大家感觉香港较新，较接近。文化甲咱较神，甲中国较神，较是一个中国的文化，这是干若我想的。而且我会记得我足细汉的时阵吼，对啦，比我较少的人可能毋知。我足细汉的时阵，我会记迄阵的报纸来讲到香港的明星要来台湾，拢会讲回来呢。伊以前拢是讲像佫是明星是回来，我以前感觉足奇怪，伊是像，伊香港人是来讲伊回来，所以可能是安尼，就是而且你看。台湾人足奇怪，最爱讲中港台，甲家己囥伫上后壁。吼，我拢会挑人讲台港中安尼啊。我就是有当我看到，我会当改，我拢会改嘅。我家己写，我绝对写台港中。吼，中港台吼，啥物两岸三地啥，但是所以会认为这是同一区的，啊，所以咱对香港咱嘛袂共笑。啊，拄着，但是甲袂共笑，但是拄着迄当然我就感觉迄无标准，无标准就好笑。吼，就是第一无标准袂当共笑，第二你的标准是啥？标准是中国迄套啊。啊，照你讲，啊，应该逐工咱应该咧台湾，逐个互相一直笑来笑去才对啊。啊，佫无啊，吼，你就是
逐个就是家己的定位咧倒，嘛毋知，变做安尼。敢若是讲了啊，讲了8:40。好，我讲到遮。安尼，会较时间就是互大家来问一下问题安尼。请即摆，大家有啥物问题无？还是无？我先讲一下我拄仔想到的代志啊，因为我毋知影，我应该是甲柯教授迄岁数差不多啦。因为我是高雄人嘛，伊是我细汉的时阵，我的印象中我一直甲小学毕业吼，伫学校拢是讲台语，所以我毋知影是毋是迄个南北南北的差啦吼，因为你真卡会起来，对。毋过即马可能听讲起来嘛，对。但是我迄个时阵嘛有做迄个国语推行员啦，吼。我今仔早起来讲我自修，我嘛在做国语推行员。但是我无甲发过钱啊，因为我家己就咧讲台语啊，要甲啥物钱？但对是我去互发钱，因为我讲你国语推行员哦，你爱讲台语啊，叫我去互发钱。哦。但是我毋知影是安怎，因为我即摆听了，感觉台北市迄个深刻就一定最严重，是讲我毋知我感觉到即摆嘛是有时啊会感觉讲，因为我最近才会注意即个问题，讲发现讲足侪人吼，少年的袂晓讲是我来台北才发现，我的所有少年的20几岁啊，我到台北以后才会注意到即件代志，讲。足侪人其实是完全袂晓讲，是点袂晓讲，是完全袂晓讲。我是甲来台北以后才发现到，才会去注意即个问题。讲因为想讲安怎看电视嘛，小可会听到嘛吼。有个人是讲伊连听都听无啦吼。所以感觉即件代志愈来愈严重，因为我伫我的细汉的迄个成长的过程中，我拢无感觉即个问题最严重的。而且佫就是到即摆才会发现讲，因为其实我伫厝诶拢讲台语无毋对，但是我感觉也要对，我要讲一个我家己的迄个就是经验啦，就是讲主要就是讲吼，我感觉可能以前有伊有迄个啥物国语推行迄个时阵吼，伊有一个重点讲，公共场合不要讲台语。方言呐，不要讲方言，是讲不要讲方言。我感觉真正我迄个时阵以前细汉时阵看电视咧讲这个时阵，我拢感觉讲哈，这到底是啥物意思？我是听无伊个意思，我毋知啥物叫做公共场合不要讲方言咯。因为我就是拢咧讲台语啊，我毋知啥物叫做公共场合不要讲方言。结果到尾我大汉的时候，我真正我毋知是毋是叫安尼，伫念，到尾我真正我甲头壳嘛是变安尼啊。就是讲，我伫咧迄个公共的公共场合内底吼，我做即个讲台语，因为我感觉敢怪怪。毋知是因为一方面是因为讲，可能我惊人听无，一种可能是讲，我感觉讲，我毋知影你有种感觉无？我的感觉就是讲吼，因为我到来台北以后，我做侪项。同学拢是有足侪是袂晓讲台语的，无就讲到足少咧讲的啦，应该是讲足少咧讲的。所以有个人是伊根本毋知我会晓讲台语，因为伊咧甲我讲，伊甲我讲华语，我就甲伊讲华语，所以我嘛毋知伊袂晓讲台语。毋知是毋是种叫啊潜移默化吼，则变做讲我伫咧公共的迄个场所内底，我无咧讲台语。到尾啊，本来是安尼尔，到尾啊，我发现讲。我伫咧公共的场所讲台语的时阵，我会感觉怪怪，因为感觉讲较迄个较粗的话，就讲感觉我无穿衫同款。我会有种感觉讲，因为我讲国语的时阵，我会感觉讲华语啦吼，我会感觉我就是我会使保护讲，无互人知影我咧想啥，这种触觉啦，我毋知是毋是安尼。就讲我有一个朋友，大学小捌以后，到即摆哦。我甲差不多5、6年前，我才知影伊会晓讲台语。但是呢，阮两个绝对无法度讲台语的，因为我感觉因为伊是一个做秘密的人，伊做侪代志拢袂瘾甲人讲，所以我嘛毋知伊做侪代志拢无要讲。所以伊甲我讲的时阵讲华语，我嘛感觉讲，我感觉甲你无遐尼像。所以到即摆，
就算到有一段时间伊做讨厌中国，伊想讲无咱两个讲台语啦。结果伊讲无两句，我嘛感觉怪怪。迄两个气氛就是毋对，我讲啊，好啊，无免讲啊。所以感觉种到尾有种感觉就是讲，这语言咧用的时阵吼，有一种除了讲迄个你会认同以外，佫有一种咩讲？气氛啦，哦，气氛的问题。比如讲，现在我最近咧想讲，现在足侪阿嬷伊咧，还是阿公伊会教伊囡仔讲华语。因为伊可能伊是真正，伊嘛无一定讲，因为伊嘛无迄个讲看袂起台语嘛，因为伊家己本来就会讲。我感觉伊的想法是安尼，伊感觉伊这个教育，我感觉伊的想法是安尼，伊的想法是讲台语呢是一种普通生活的语言，毋是教育。啊，华语才是教育，所以我爱教育囡仔，所以我爱讲华语。我感觉伊的想法可能是安尼啦，我咧摇啦，因为伊无需要讲硬去讲华语啊，伊讲也无讲啊足顺的啊，伊是啊硬要讲，我感觉伊心内有即种想法，讲这是一种教育。就是讲其实，我感觉台湾人迄种对语言的迄种态度吼，有时啊是一种咩啊讲，你有一寡迄个想法，可能是你家己嘛毋知影，因为你就是去互说到尾，你就感觉是安尼。啊，但是你也好啊想，所以发现讲，你讲有人啊，我讲台语足好呀，但是伊平常时就无咧讲啊，伊是啊无咧讲，伊嘛无一定袂晓讲哦，伊是啊无咧讲，伊有足侪想法咧，可能有诶想法就像我拄仔讲，遐嘛毋知，伊毋知是伊家己嘛毋知影啦。哦，有时啊，我尊重大家啊，因为迄个在场诶人袂晓讲台语，伊可能会安尼讲，伊可能伊诶理由是安尼。啊，但是伊根本就无问啊。有时啊，在场诶人可能拢会晓讲台语，但是大家拢毋知影嘛，因为你也无问，你也毋知影对方会晓讲台语。就像我大学毕业了有迄个以前个同学讲，哈，你晓讲台语？伊的反应是安尼啊，因为伊根本就捌听过我讲台语啊，所以我感觉有时啊是一种，这边要讲，就讲华语讲啥，优美的心态，优美的心情绪啊，我来迄种，就是讲足歹讲迄种足微微的迄种想法伫内底，啊，你可能爱家己。爱有小可自觉的是讲，家己有小可去想过，才会发现讲即个现象。啊，我就大概分享安尼啦。啊，甲大家即摆敢有啥物问题想要问的？好，大家好，我是日本人，吼，我叫沙介吼，我是吼，就是讲，就是迄个，这我感觉吼，就是台语是足老的语言啦，啥物国语也爱标准啦，吼，迄种拢是迄个嘛观念的问题。观念伫倒位来，就是当就是迄个洗脑的嘛，吼，国民党就是灌输安尼吼，洗脑的问题，所以要安怎洗转来，佫是迄个爱建立新的吼，迄种的迄个中心思想啦，吼，迄种意识形态吼，因所谓的国语嘛是意识形态吼，国语言真正拢是迄个。国家来制定安尼吼制度的问题嘛，所以是问题。即摆的问题就是民进党有迄个嘛占多数的时阵吼，即摆就转来，要安怎转来，就是安尼武语的吼价值，个武语的环境吼，这是重点。所以行销啦吼，政策制度迄个问题，个观念的问题是台出来老师讲，就是迄个中港台。毋那安尼尔，美中台，美国大清，毋过吼，拄着日本的时阵是中日嘛。对啊。你嘛是你家己是叫是中吗？中国的吗？迄嘛奇怪啊！迄是日中甲中嘛吼，啊是日支真啊吼，安较好吼。佫讲，毋过老师，我想要来纠正吼，就是讲，就是国语运动迄个观念是。国民党伫迄个中国大陆时阵安尼创造，毋是，这是日本人。其实日本人创造的。哪有法度安尼？其他伫啊，哪有法度？哪有可能是家己创造起来物件？无可能嘛。因无迄种的迄个大脑吼，所以其他人无迄个头脑的啦吼。就讲是这嘛是日本人创造，个嘛是。日本时代嘛是安尼嘛，吼，国语就是国语哦，吼，日本话吼，过来是安尼吼，迄嘛是
害着迄个嘛，其他迄个东南亚国家都是德语的国家，所以我嘛去菲律宾吼。当袂讲吼，我迄阵是带细姨的时阵，迄人是迄个装卡来啦吼，所以英语袂晓，啊，敢若会晓大家都甲因遐的西母仔咯，啊讲啊，我无法度沟通啦，所以是我无啥物买啥物迄吼，当袂讲吼无，吼，个迄个是德语是核心嘛吼。个这嘛是国家的观念，就是国家渐进观念，吼，所以要安那迄个桥转来，吼，佮即马民进党啊是小英嘛是主要是讲华语嘛，吼，啊民进党内底嘛最近嘛是常常讲华语啦，吼，迄个时阵要安那桥转来，吼，啊水转来，吼，要安那建立迄个种的观念，这是我感觉是。问题，吼，真够厉害的啊！哦，这个问题，我要怎回答啊？要怎建立这个观念无？我认为大家爱先有国家的观念。台湾大家，因为台湾大部分的人无意识到，咱其实目前无算是国家。我认为是安尼。无正常国家。就是无国家啦，就是无国家，有无国家的，大家爱意识到有需要家己的国家，才会有即个较强的意识，才会想要甲中国分开嘛。像之前网络顶面毋是有一个台湾的查某囡仔去冰岛去交换学生，啊伊是我袂记甲伊是，敢若是伊的迄个居留的证件去互写做中国的啥，我袂记，吼。写无国籍的，写无国籍，写无国籍迄个代志。啊，尾有一摆听着迄个广播咧甲访问，啊，伊就想煞解说讲，伊就想煞讲着讲伊去冰岛的发现，伊发现讲伊讲冰岛人英文拢足好，但是因拢坚持因的冰岛语，虽然讲的人足少，但是那个就是因有一个。家己的迄个认知，然后家己的意识，敢若即个，但是台湾人无意识到讲咱是台湾人。好，像我昨才甲我的同事咧开讲，就讲着1920年代、30年代咧台湾维民的运动，就是迄个时代台湾的知识分子，而且是一寡较，就是开始台湾人开始意识到讲，我是台湾人，我是互。我毋是有一寡是开始讲啊，伊就去学中国的迄个白话文运动，想要就是改写文言文，要写中国的白话文。因为迄阵有一寡人伊的认知，啊，阁是伊是中国人。啊，但是尾啊，就是有一寡较，因为迄个时间开始有工人甲农民的即个阶级，啊，开始有即个意识，就有一寡人意识到讲，咱是台湾人，咱应该爱写，因为迄个时代。中国开始白话运动就是我手写我口嘛，对吧？吼，就是你讲的要写出来。啊，好啊，台湾的文明，你讲讲好，我不爱用文言文，我要甲我讲的话写出来。啊，像那你去学中国，迄个你写出来，啊，佫毋是你讲的话啊，吼，这真侪文化内面，因的迄个现代的迄个现代文字，拢是经过即个过程。本来迄个写拉丁文，啊，尾开始写家己的语言。就是为文言直接教因讲的话，但是咧台湾就足奇怪，文言文啊，现在袂当直接教台湾话，中啊，阁是要一个，所以我有当之前我无即个知识的时候，我捌看过就是有一寡以前的迄个白色恐怖受害者迄个家属哦吼，其实我无啥爱用即寡例啦，因为我感觉迄种悲惨，但是我阵咧看就感觉讲，奇怪，咱逐个拢写甲敢若。就是大家写甲拢是咧写中国话，但是应该是袂晓讲中国话才对啊！迄个时代，啊尾后我才了解讲有即个背景吼啊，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讲，差不多100年前有开始有一寡台湾人有意识到，咱是台湾人，咱毋是中国人，咱无要写中国话，而且咱是互日本统治，咱有一天咱要做台湾人，吼，迄个时阵啊，就有即个运动，啊，毋过迄个运动尾啊。嘛是失败，变做甲即摆共款。所以爱有偌台湾是足悲惨，就是毋知爱偌久，大家才会当意识到讲，咱我认为若无即个意识，就真歹势。除非，当然即个意识有当你会当
为民间开始，嘛咱为政府开始，我咱政府敢若无啥会当我会使一个建议，我是感觉讲吼，不管是少年人还是中年人吼，若要讲台语吼，啊，讲较冷淡还是安怎，就爱有迄款的团体啊，譬如讲咱若总有一个 social setting 哈，这个社交，还是讲大家安尼做伙，敢若讲台语啊，即款。前提是伊要有动机啊，有团体，伊无爱来参加嘛无效。哦，若讲像我的学生吼，我有真侪学生，我会讲伊就甲我应讲，不是台湾体哦，伊就甲应讲有听懂台语，安尼。我是讲，若总讲要甲迄款的语言要甲推动吼，就是要有这个很安尼很安怎讲很自然的迄款的迄个沟通啦。先，就迄是制度问题，就变做爱点咩 hour 安尼，啊，逐日一点钟久就是干那讲台语，啊，伊就袂讲话。我捌听过，伊自愿要来的人，伊就会讲。对啊，啊，若准讲，啊，你佫有遐个敢若较敖讲台语的，嘿，参着做伙吼，安尼就会较自然啦。像我若台语我讲无好，我就真惊讲出来。啊，若准讲有人安尼甲你拖者，安尼你就较有自信。我是安尼感觉。就是前提是伊爱有想要讲，伊就会当讲，日本人拢会当讲。我感觉嘛真侪台湾人想要讲啊，像我嘛想要讲，我就唔敢讲。哦，就像你这就是有动机，就是若是像你这种有动机的人，有这种活动，你就去参加，你就去讲。啊，但是无动机就是，而且台湾人佫足避暑，就像咱去学外国话，我想，但系咱拢就唔敢开出讲话啊。新年拄啊，新年拄啊有。阮遮即摆真侪社会真侪咧读这话，专门讲台语的，全台湾拢有啊！你即摆你第我遮嘛伫读这话啊。读这话，我知读这话是爱读，我是讲安尼平常时安尼咧讲话啦。因为咱台湾话就是平常伫咧讲。你来讲话吼，较无迄深度啦。咱就讲迄个，有啊，咱就麻烦迄个，咱一个月有一摆，遮嘛伫读这话拢少年的。迄个对，开讲话跟少年。开讲话。一只，咱这基金会遮，你找迄个培文你就。有啊，有开讲话，迄个新年拄啊有。我想要讲，老师拄仔讲着讲。台语若要讲起来，就是甲台湾人家己佫较有关系。啊，毋过我感觉我看到身躯边即个少年人，因的认同已经变做是，毋是台湾国语的新的台湾华语啊。就是恁若甲伊讲的时阵，伊拢有台湾的国家意识啊。但是伊就是感觉讲啊，毋要台语，啊，伊甚至会强调讲，阮讲的华语甲中国无共款啦，我就是头壳要讲阮即款华语，啊，变做因的台湾华语的认同，甲因国家认同伊连结啦。即种我有想到即个问题，我毋知影，因为我认为有可能是因为因无即个已经无台湾话的能力，伊就反正伊就是感觉就是直接去求台湾华语的认同较简单，但是我拢会甲因讲，好，你除非是学过华语的人，而且伊的华语程度爱差不多爱真袂歹，伊才听会出来讲。这是台湾的，迄是中国的。我以一个外国人来讲，我听到一个人讲中国话，啊，迄是 Chinese， 伊咧讲 Chinese， 啊，所以因就是 Chinese。我就问因讲，好，假使你会晓讲，你学过德国话，所以你至少听会出来人咧讲德国话，所以你听无？安尼我请问你，你敢会分得出伊是德国人还是奥地利的？咱英文学遮久，拢无一定听会出来是美国人、英国人、澳洲人。纽西兰、加拿大听袂出来，安尼，所以台湾人是毋是常听人咧讲英文，迄美国人，对无？所以咱去华语，就是伊就是 Chinese， 伊无足以去，互你分出你是台湾人甲中国，迄敢若是即个口仔的人才知，甚至即个口仔的人都无一定听会出来。哈，我来拄着因安尼讲，我拢会安尼甲回。安尼，那我认为即种想法呢，其实是有一寡人是因为反正伊就袂晓讲台湾就算了。安尼讲着讲，即摆真侪少年讲吼，伊完全袂晓讲台湾，其实我无相信。我有一摆，以前我问过我大学印尼的学生，我拢会问因讲，我请问因吼，
恁感觉恁拢真侪人讲恁拢袂晓讲台湾话，恁认为恁捌因为袂晓恁完全袂晓讲台湾话对无？哈，因为我再加讲哈，你们觉得你们完全不会讲台语啊？那你们曾经因为自己完全不会讲台语而感到不方便的，请举手。啊，有一摆有一个人举手，了是日本人，敢若是一个日本人举手哦，因为迄完全听无是。对迄个活动来讲，伊是完全听无，但是伫台湾大汉，遐尼无可能完全听无。伊上无嘛，一寡足简单的你好话，真哪有可能听无？但是因就会认为因听无。台湾人真侪足奇怪，就是我拄仔一个比讲，台湾话袂歹，会甲你讲我台语不好，英文无够偌好，会讲我英文不错。是毋是？定定是安尼啊？甚至我的同学前几工在要甲我讲我台语不好，伊台语很好啊，伊台南人啊。之前我咧录迄个录音的时候，我过去甲录过，伊台南人的台湾比我搁较好啊。因为我有30几年我讲，伊一直咧讲，但伊即摆甲我讲我台语不好。嘿啊，所以台湾人对台湾有足侪足奇怪的观念。我两个迄个小小的迄个故事吼，真短啦。第一个就是讲，我读小学的时候，老师甲同学讲，叫我王和清。一直到大学毕业的时阵嘛，同学感觉奇怪，你若叫王和清，那毋是叫王和清？我也感觉足奇怪。后来阮的结论就是讲，其实阮老师甲同学叫我王是王对吼，名是叫和清，因为大家拢叫和清说王和清。其实和清是台语，毋是国语。吼，第二，但是就讲我伫个台湾的时候，我一年拢有参加真侪篇小学同窗会、高中同窗会、甲大学同窗会。一般人人数拢差不多15个至30个安尼。一个现象就是讲，小学同窗会吼，头到尾大家拢讲台语。因为阮住新庄泰山遮吼，拢做田人嘛，大家拢讲台语。大学同窗会吼，大部分的时间讲台语。有当时也改国语，因为本身人较济，外省人我一寡。但我高中的同学嘛是台湾到本身人外省人说一半。毋过差不多从头按头到尾吼，规拢国语，毋捌听人讲台语安尼。做参考。对啊，就是拄仔咱讲的。第一有人感觉讲，迄外省人袂晓讲，其实较侪迄外省人会晓讲的。但都是足够讲。对啊。我最近一直对我拄仔毋讲我。课一行外省人。对啊，像迄个张奎啊啥，就是讲我拄仔毋是讲我对迄个台湾国语这个消息，我感觉足伤心。搁有一个，我认为会晓讲台湾话外省人嘛，这个消息，我嘛感觉足伤心。就是因其实是足侪人会晓讲啊。像我前一阵仔学到一个词，恁可能知影，但我毋知。伊讲我有一个词叫做裸草。就是我这就是一个早餐店的头家伊讲话伊是外省人，伊有外省腔但是我知影讲台湾，所以我就一直甲伊讲台湾话。反正伊就甲我讲伊本来迄间店是本来开一间较细间咧别位，即摆刷来遮，安怎，伊就讲迄间开遐就是互路草无好。路草无好就是啥？就是地点歹对，我尾搁去查字典咧。对啦，吼，搁学着，搁有一个词，着起草，我尾仔才知影讲，搁有一个起草，尾讲毋对，伊讲起草无好，伊是讲起草无好，尾仔我才学着裸草这个词，就是裸草无心，对对，伊是讲起草，就是讲起草，我搁会讲着，我搁有看着一个，我会记伊遐听伊讲话，搁学着一个词叫金体，金体我本来袂晓讲，我毋知影即个词。对啊，我毋知影即个词啊，安尼。但我为天后文，我了解迄个意思，我就紧偷家己徛转去查字典，我才知影是即个意思。对，有收诶，教簿里顶有收即个词，安尼。再搁补充一个，就是我拄仔讲，我发现即摆少年人毋知影啥物是台湾国语，袂记甲恁讲无对因来讲，啥物是台湾国语？几啊种啊？对咱来讲，咱在座应该100%，咱对台湾国语的认知就是有台语腔的华语对无？但是迄寡少年学生差不多敢若70%是安尼认为，
其他有啥？因认为讲话的时阵加一寡台湾就是。念咪讲华语，念咪讲台湾，台湾其实较少，譬如讲啊，你莫吵啦，这种的，伊就认为迄是台湾国语。啊，个话是认为讲，伊内面加的是迄个，像讲迄个踹讲，即种是为华语、为台湾入来华语的词，伊认为这就是台湾国语。啊，个有啥？就是主要就是因认为，所以就是认为甲台湾有捌就是寡台湾话，我拢叫做台湾国语。啊是安怎？咱认为，这是我迄阵互我足大的，就是我感觉足大的惊讶，讲原来伊毋知啥是台湾国，是安怎伊毋知？因为因已经无经过台湾国语迄个时代啊，所以毋知啥物是台湾国语，其实嘛足正常。之前有一个朋友甲我讲伊吼拄着一个少年来甲问讲，迄个花妈。就是我毋是讲，但是我是讲迄个卡通内面迄个花妈，你有看过我们这家？花妈说的那个国语是什么腔啊？花妈跟我就是台湾国语啊，但是伊就问我，那是哪里的腔？应该是贵，而且是调岗要丑化那个妈妈，好妈妈粗俗哈，妈妈就是安尼，所以妈妈拢会讲台湾国语安尼。你看时间差不多。安尼今日时间差不多啊，唔知大家希望大家无大家失望。好，谢谢。